奥迪的前后雨刮是我见过最好更换的，去 4S 店换至少得收你大几百，不想花冤枉钱的一定要学会自己更换。雨刮是易损件，胶条很容易老化发硬，就会导致刮不干净或者出现异响，建议1年多就要更换。给大家推荐这款奥迪专车专用雨刮器，采用进口天然橡胶，表面增加石墨涂层，可以更好的清洁降噪并且耐磨。以我的 Q5L 为例，首先更换前雨刮，在车机里点击车辆，点击设置和服务，往下滑，找到雨刮更换位置，雨刮就进入维修模式了。建议在雨刮器下面垫一块毛巾，防止回弹砸坏玻璃。抬起雨刮器，按压中间的方块按钮，把旧雨刮器向上一拔就出来了。拿出新雨刮器，把保护条抽掉，对准位置插上去，听到咔的一声就更换完成了。把它归位，最后关闭维修模式。试下效果，不仅刮得干净没有水痕，而且特别静音。后雨刮更换就更简单了，先把后雨刮抬起来，左手抠住雨刷后部，右手捏住上面，像这样一掰就下来了。拿出新雨刮，对准卡扣按上去即可。奥迪全部车型前后雨刮都有，有需要的车友点击左下角链接安排吧。